大家好，我是胶东小王。前两天回收回来一台海尔的老冰箱，20多年了，现在要给它卖废品了。这个冰箱啊，压缩机还好用，虽然20多年了，就这么卖废品有点可惜，所以我想把这个压缩机拆下来，然后安一个报废的，这样拆下来的压缩机还能改个打气泵用用，或者改个真空泵。因为冰箱卖废品呢，好压缩机和坏压缩机卖的价格都是一样的。这个就是前两天刚回收回来的，看我视频的应该都知道，用户让上门加氟，结果把工艺管掐开以后一点氟也没有了，这样就不能加氟了，漏的太厉害了。而且这个冰箱是2000年9月生产的，23年了，所以这个冰箱啊就没有修的价值了。看这个冰箱压缩机，加西贝拉的，就是老款的压缩机，纯铜的，个头还不小。现在上200立升的冰箱啊，压缩机很小的。一会儿就把这个压缩机拆下来。这铜压缩机只要不缺油啊，我估计再用个10来年也没事。现在找了一个600A 的压缩机，放到一起，这个大小相差老大了啊，很明显就看出来这个老式的个头大。但是这个小压缩机带200立升也没有问题的，就是从200立升的冰箱上拆下来的。所以新旧两款压缩机一看就看出来了，这个纯铜的个头也大，这个一看就铝包的啊。一会儿给它倒上去，先把它拆下来，这个管一定要焊下来，然后再把它焊上。如果不焊上卖的话，收破烂的会扣钱的啊，必须要焊上去。这个地方焊开了，喷出来一大堆油啊，抬的时候放躺了，这个地方直接给它嘎了，然后把底角螺丝拆掉就可以。费了半天劲，这个压缩机拆下来了，主要是这个螺丝呀，离这个地方太近了，套筒怼不进去，就要用插板往下拆，太麻烦了。拆下来以后，这压缩机特别重，没有20斤差不多，老沉了。而且最明显的特征，上面是光的，没有坑。如果有坑的，一般都是铝的啊，这一点大家要注意。实践验证过了啊。看看这个压缩机，也是600A 的，上面有坑吧？有坑就是铝包的，不能说100%，有95%以上啊。纯铜的是没有坑的，嘎开以后就知道，纯铜的是没有坑的，不知道那个坑是什么意思啊？现在咱就把这个带坑的给它安上。现在压缩机倒上去了，这个地方和这个地方一焊就完事了。这样整个压缩机就倒完了，一会儿把盖儿安上，整个封上，就可以当破烂出售了。换下来的压缩机可以做打气泵，也可以做修冰箱的真空泵，打压抽真空都可以。好了，本期的视频就和大家分享到这里，咱们下期再见。